小明放学回到家，一进到家门就看到饭桌上有牛排跟龙虾，肚子咕噜咕噜叫，口水都快流下来了。快点洗手吃饭哦！今天老妈我投资的基金小赚了一些，今天加菜哦。什么是基金啊？可以喝吗？哎呦，基金就是投资基金经理人帮投资人将钱投资在股票、贵金属、房地产等等各种投资啊。当投资的公司获利高，股价就会成长，或者是黄金上涨的时候，相对的投资获利也成长啦。投资的基金资产也会成长的。这个时候投资人能分享资金成长的利益。但是如果公司经营不好，没有获利，那基金资产也会下跌的。所以不代表绝无风险，一定会获利哦。哦，妈，那你就多投资一点嘛，赚多一点，我们就可以出国去旅行啊。哎呦，妈妈我是小额投资人，哪来那么多可以投资的钱呐？而且也要有个好的投资基金经理人呐。上次隔壁的王妈妈看到银行的投资基金经理人长得帅，就听信那个乌龙投资基金经理人的建议，买期货和债券呢。结果惨赔，搞到他家的房屋贷款都付不出来，差点要卖掉房子呢。我的好朋友小华，他爸爸好像就是在银行当那个投资基金经理人哦。那妈妈，我可以把我的压岁钱拿去投资吗？这个一般的基金都是固定时间、固定金额去扣缴的。你也可以规划一下你的零用钱啦。每天呢，你少吃一点饮料、零食，每个月这样算一算，说不定可以存个3000块来投资。不对，我忘记还要负担手续费、基金管理费，所以要多个5%，再省下一套麦当当套餐，应该就可以咯。什么是手续费？还有基金管理费啊？就是你去买基金的时候会有那个专员帮你办理买基金的程序，这个时候就会很多手续嘛，那这个时候呢就会收取手续费而基金管理费呢是经理人帮你的基金赚钱，所以从中获利抽取一些费用咯。不过未成年人就是未满20岁要办理基金投资，有关基金契约书还有开户的事项，要有法定代理人，也就是你妈妈我陪你去办理哦。虾米投资还要手续费，账户还要管理费、经理费还要评估投资的风险。那我一定要研究一只风险最低的基金，最好是一只会下蛋的鸡。投资一定有风险，基金投资有赚有赔，申购前应详阅公开说明书。今天就讲到这里咯， See you。